大家好，我是你们老兵彪哥。我们平时开车过程中难免遇到这种坑坑洼洼的道路，尤其是很多地方现在都有减速杠，装一根就罢了，有些地方还装个三四根。那么我们在通过这种坑坑洼洼的路的时候，包括这个减速杠的时候，是提前踩刹车呢，还是这个临道的时候再踩刹车，还是这个经过的踩刹车呢？今天彪哥大家实际演示一下到底如何去开会比较舒服一点，对车也会比较好一点。为此呢，彪哥特意找了一段正在修路的下完坡之后呢，这个地方平时就是大大小的几个坑，所以我平时开车经过这里之后，发现不少人都是这个到了跟前的时候再踩刹车，大家刹车过，这个时候你会听见这个车子有一声哐当，有很响的一声这么过去。今天我给大家先演示第一种办法。大家看到我先把车子从坡上开下去，开下去呢，我假装前面不知道有个坑，下车的时候轻微带下刹车，速度还是比较快的。到了这个前面发现，哎，前面有个坑，这个时候我直接把这个刹车踩深一点踩下去，踩下去之后，我们再带着刹车经过这个几个坑。大家可以看到，通过喵哥这个慢镜头可以看到，车子在接触这个坑的时候，它有一个相对比较猛烈的一个下沉，而且下沉之后轮胎的转动速度会比较慢。我们明显可以发现车子的整个重心它会这个往前面冲，全部挤在前面来，就像我们跑步跑着跑着突然之间你让你踩轻，你会是不是人就会有一个向前倾，你的重心完全都往前面走，所以车子整个车身的重量都会全部挤到前轮上面来，去压缩和挤压前面的悬挂，导致车子会有一个重重的这个往下面沉这么一个感觉，对前轮和整个悬挂造成很大的压力。而且在经过这个坑的时候，由于轮胎带刹的，所以呢轮胎的滚动少了，基本上是戳着地面在走，所以对轮胎造成的这个冲击力也是比较大的。接下来我把车子掉头重新，我再开一遍这个路，我用另外一种办法。大家看到在下坡的时候，我把这个速度降下来，而且呢我远远看到前方这个路可能有个坑，这个时候我把这个刹车踩深一点，提前把这个刹车踩下去，然后把这个车速慢慢降下来。但是车子在接触这个坑的这一瞬间，我这个时候把刹车慢慢松掉，甚至把刹车完全放掉。大家发现没有，车子在不带刹的情况下经过这几个坑，接触这个坑的时候往前面冲的力量基本上都被释放掉了，整个平衡到车身上面去了，而且轮胎也不是戳着地面走的，轮胎也是在滚动的走。这个时候我们通过慢镜头对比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如果你是踩着刹车过这个坑，你发现没有，你的悬挂压缩的力度会大很多。如果你不踩刹车过这个坑的话，明显你感觉到车子的悬挂压缩力度会小很多，而且车子会轻松很多。所以说我们平时在开车经过这种坑坑洼的烂路，或者在过减速杠的时候，建议大家最好的做法就是提前减速，提前避让，然后等接住这个坑或者减速杠的时候把刹车松掉，让车子的轮胎滚动着过去，而不是说我前面的时候把这个油门加的比较狠，到了坑前，到了这个减速杠前面，一脚刹车踩死，让轮胎戳着地面去过这个减速杠。大家都知道，这么戳着过去跟滚着过去，对车子造成的冲击力那是不可同日而语的，而且你自己舒适性也会差很多。好了，相信通过喵哥的现场演示，大家就清楚了，我们过减速杠、过坑的时候应该如何去过。如果大家觉得喵哥讲的实在，解决了你以后给喵哥点个赞，给个关注好不好？谢谢大家。